宅哭哭，童颜巨乳嫁叔叔歌手。阿文啊，我不想要活了。夭壽了，快要过年，不能死啦！发生什么事？上礼拜五啊，我骑着小步步经过中山北路，突然发现有个童颜巨乳哦，朝我走过来。哎，好面熟啊！啊，不就是那个跟我朝夕相处的性感女神花花吗？谁跟你朝夕相处啊？明明就是你每天盯着她的照片流口水。这不重要，让我伤心的是啊，我本来以为啊，那牵着她的男人是她叔叔，没想到她跟那个叔叔走进婚纱店，怎么可以这样乱呢、啊？你不要欧北共啊，花花怎么会跟叔叔结婚？我跟你说真的，后来发现这个叔叔原来是跟花花在街头互舔过舌头的那个阿庆啦。真的假的？好八卦啊！你有偷拍吗？废话，女神都被拔走，当然要把这一切都拍摄下来，PO上网。失去了女神，我起码还可以赚到点阅率啊！哼。